在计算机漫长的发展历史中，每一步都充满了奇迹与挑战。在计算机诞生初期，硬件资源的管理和调度问题还是一个无法逾越的鸿沟。人们为了解决这个难题，创作了一种神奇的系统软件——操作系统。它就像一位舵手，操纵着计算机内每一个硬件设备，让他们可以协调有序的工作。不过我们似乎忽视了一个问题，操作系统本身也是一个程序，而它也需要一个向导，一个能将它从磁盘引导到内存中的引路人。计算机的启动过程从最初的简陋到如今的精密，在期间到底经历怎样的变迁呢？1946年，理论计算机科学与博弈论奠基者约翰·冯·诺依曼提出了计算机的基本原理，存储程序和程序控制。他将计算机从逻辑上分为运算器、控制器、存储器、输入设备、输出设备五大部件。如果想让这五大部件协调运作，就需要一个总指挥进行统一协调，要不然他们五个大蓝种只会互相踢皮球，谁也不会干活。那个时候单道批处理系统刚刚萌芽，操作系统的概念还不够明确，大部分的操作指令还是依靠人工操作分配给计算机执行。在那段时间只有大型机和小型机的概念，但是小型机的小只相对于大型机，一个正常的小型机大概有730公斤重，真是小小的行星。1971年，在英特尔公司创始人罗伯特·诺伊斯的领导下，推出了世界上第一款商用微处理器4004，正式拉开了微型计算机时代的序幕。次年，当时的美国加州蒙特雷海军研究生院任教的加里·吉尔戴尔看到了英特尔打出的广告：好消息，好消息，不要998，不要998，只要25.8块，省下钱来自己画微型计算机带回家。吉尔戴尔立马闪现到硅谷，然后买了一个处理器，并开始为其编写一些实验性的程序。为了更深入地了解这些处理器，他在休息日时也捎带手地担任了一下英特尔公司的顾问。1974年，吉尔戴尔基于英特尔发布的第三款微处理器8080，开发出了世界上第一个面向微处理器的高级编程语言 PLM 和第一个微型计算机操作系统 CPM。 但在当时，英特尔看到市面上的半壁江山都是 Unix 系统，于是英特尔只选择推广 PLM 编程语言。至于 CPM， 不熟。但随着微型仪器和遥测系统公司发布了第一台商用个人微型计算机 Altair 8800后，微型计算机才开始正式在个人领域流行起来，市面上的产品也越来越丰富。于是吉尔戴尔和他的妻子陶乐斯便成立了一家公司，名为星际数字研究公司，后来改名为数字研究公司。他们开始将 CPM 授权给当时一套颇受欢迎的 Altair 8800复制品，名为华强北8080 IMSAI 8080。 后来随着越来越多的计算机制造商获得 CPM 授权，它自然而然也就成为了非官方微型计算机操作系统的标准。这也就导致了 CPM 操作系统必须要支持越来越多种类的硬件。这一下直接给吉尔戴尔忙坏了。本来他开公司是想着躺着赚钱，没想到还给自己揽的活越来越多。之前没开的时候累死累活赚钱，现在开了公司还要累死累活赚钱，那我这公司不他妈白开了吗？于是为了使 CPM 无需修改即可在不同系统上运行，吉尔戴尔开创了一套新的系统架构体系。他将不同系统的硬件接口划分为一组汇编程序，命名为 BIOS， 即基本输入输出系统。这是一组存储在只读存储器中的简易程序，其本质上是一个虚拟的程序，也就是一组代码。它是计算机在上电启动后第一个去加载的软件，专门用于负责计算机加载时各项硬件参数的设定。根据冯·诺依曼原理来看， BIOS 的本质既然是一组程序，那么它又需要存储在物理硬件之上，于是主板上的一颗 ROM 储存芯片也就成为了它最佳的储存位置。这颗芯片由于存储了特定的 BIOS 程序，因此也被称为 BIOS 芯片。这里也要提一下 CMOS 芯片的概念，它存储着各项硬件参数嵌入在主板上面的 RAM 储存器中，里面的数据则是从 BIOS 芯片中读入，而主板电池则为其提供电力支持。 BIOS 和 CMOS 的功能是相辅相成的， BIOS 储存的是安全参数，确保计算机可以正常启动，而 CMOS 中则是用户自定义的参数，比如超频设置等，为用户提供了更多个性化的选择。所以可以说 BIOS 是计算机的安全卫士，而 CMOS 则是用户的个性管家，两者共同构成了计算机启动和运行的重要基础。于是 BIOS 中存放的程序段主要有四部分。第一，自诊断程序，通过读取 CMOS RAM 中的内容，识别硬件配置，并对其进行自检和初始化。第二， CMOS 设置程序，在引导过程中用特殊热键启动，在进行设置后存入 CMOS RAM 中。第三，系统自检装载程序，在自检成功后将磁盘零磁导零扇序上的引导程序装入内存，加载操作系统。第四，主要 IO 设备驱动程序和终端服务。在1981年，IBM 公司嗅到了个人微型计算机的商机，于是他们托了一位平平无奇的公司 CEO 想与吉尔戴尔搭个线，想要针对关于 CPM 操作系统授权的问题进行一番友好交流。不过如果不出意外的话，两人的交流还是出了一点意外。
在这之后 IBM 毅然决然地选择英特尔的芯片，微软的 IBM PC DOS 系统的解决方案。产品面世后，在短时间内以低价高性价比的方式迅速占领了市场。这之后虽然微软和 IBM 开心，但是基尔在这彻底麻了， CPM 也开始慢慢没落。反观 IBM 那边，为了更快地进行商业扩张，让不同的硬件厂商都可以为他们生产外部设备，并可以让这些部件遵循一套标准，方便互相更换， IBM 做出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他决定开放除 BIOS 外的全部技术资料，从而形成个人计算机的开放标准。但是让 IBM 做梦也没想到是，他低估了其他厂商逆向开发的实力。他们从 IBM PC 的技术参考手册的附录中扒到一个汇编代码入口，从而逆向破解出了 IBM 的 BIOS 程序，在进行删改后整出了各种花活，这样硬件厂商就可以自己组装自己的电脑去兼容 IBM PC DOS 系统。于是市面上就出现了 IBM PC DOS 兼容机。但 IBM 是谁？你吃老子饭就算了，还要砸老子锅？这之后 IBM 拿起法律的武器就开始开。在经历了一阵战斗爽之后，山寨厂商几乎全部折戟。不过凡事总有例外，哥伦比亚数据产品公司和康柏计算机公司采用镜式设计的方式，让自己的工程师自研了兼容的 BIOS，并称在自研过程中花费了$1,000,000的经费，而自研的依据正好就是 IBM 的参考手册。 IBM 一看彻底麻了，这拿他怎么办？这哪是打我的屁股，这不是打老爷您的脸吗？但归根结底，人家也是自研 BIOS， IBM 气得抓心挠肝也无济于事。不过这么大一块肥肉在这里摆着，先前被 IBM 扫地出门的山寨厂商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被当面 NTR？ 于是到了1984年，美国凤凰科技有限公司率先抓住机会，也用镜式设计的方法小小的捣鼓了一下之后，发布出了一个独立的 BIOS。 此后一个商业模式诞生，那就是独立的 BIOS 供应商 IBV。 这个商业模式成就了很多公司，也成就了自己的江湖地位。在接下来的十几年里，凤凰和康柏 BIOS 兼容机的市场占有率很快便超过了 IBM。 IBM 心想，糟了，我成替身了。凤凰公司此后迅猛发展，并成功上市，成为了 BIOS 领域的霸主，开始不断收购和开设分公司，在中国的南京和上海开设了研发中心。彼时的凤凰公司不可谓不是风光无限，英特尔不相干。但就在他享受着众星捧月的光辉时，这座大厦的根基却在慢慢动摇， BIOS 领域的根本变革慢慢开始。不过首先，先让我们了解一点专业的知识。在 x86 架构中有两种操作模式，分别为使模式和保护模式，用于控制处理器如何访问内存和执行指令。实模式是 IBM PC 兼容机的标准模式。在实模式下，处理器以一种简单的方式操作，将内存视为一系列连续的字节，最多只能访问1兆B的内存，这被称为实地址空间，并且没有保护机制来防止程序之间互相干扰。而保护模式是 x86 处理器提供的一种更为复杂和功能强大的模式。在保护模式下，处理器可以访问远远超过1兆B的内存。保护模式还提供了多任务支持和更好的系统稳定性，因为它允许操作系统隔离和保护各个运行的程序，防止它们互相干扰。在计算机上电后，主板上的平台控制器集线器 PCH 通过高速总线 DMI 通知 CPU 初始化，并进入保护模式，开始从预定一的复位向量地址中读取 CMOS 芯片 BIOS 芯片中的程序，然后 BIOS 程序开始进行硬件自检过程，主要检测主板上的重要硬件和集成元件，比如硬盘、显卡、声卡以及各种接口等等。 BIOS 的检测加载顺序是一个精密而有序的过程。首先它连接到南桥，南桥开始与有所连接的部件进行通信，接着是北桥，北桥开始处理 CPU 与系统内存之间的数据通信。如果中间出现错误， BIOS 会将错误代码输出到屏幕上。在一切正常的情况下， CPU 会再回到实模式，然后按照预设顺序读取磁盘第一个磁区的分区表中存取的操作系统引导文件，启动管理程序。接下来它会将引导文件加载到内存中，并将控制权交予它。由于每个硬件驱动不同，内存占用也各有差异，因此需要切换回保护模式来加载操作系统内核。一旦操作系统顺利引导启动， BIOS 的使命也就完成，它就可以功成身退，然后默默隐于后台了。现如今从 P55 主板开始，北桥芯片就已经消失，它的一部分功能集成到 CPU 中，而另一部分则集成到了南桥中。由于实模式下的内存限制，硬件厂商的驱动加载实在太困难，所以这期间一直在保护模式与实模式之间来回切换。并且随着时间推移，厂商也开始觉得，为你这 BIOS 写驱动，我还得专门找能写汇编的程序员，要加贵这件事则先按下不表。就这屎山代码来了谁看谁骂。而且转念一想，这有啥好切换呢？实模式难用不说，内存也小，祖宗之法亦可变，放弃实模式直接保护模式，梭哈。于是到了1997年，英特尔与惠普合作开发了一种64位微处理器架构，被称为安藤处理器，也被称为 RA64 处理器。英特尔开始为安藤处理器设计新的基于 C 语言的 BIOS，
并催生了 EFI 可扩展固件接口，并逐步演化为 UEFI 统一可扩展固件接口。 UEFI 相比之前的 BIOS 来说是一个标准平台，使用 C 语言编写，接口开放，厂家可以编写符合 UEFI 标准的驱动来拓展 UEFI 的能力，不像之前的 BIOS 一样使用汇编，封闭且单一不说，很难看也难写。所以在 UEFI 开始正式攻占市场之后，市面上就出现了两种 BIOS 类型，守旧派和维新派，也称为两种启动模式。先前的 BIOS 被称为 Legacy BIOS， 也就传统 BIOS， 或者直接叫 BIOS， UEFI 的也就称为 UEFI BIOS 或者 UEFI。 此时的凤凰公司身为先前的奏管龙头，对于新型的 UEFI 极其抗拒，他认为新的 UEFI 能干的事传统 BIOS 都能干，祖宗之法不可变。在这一点上，凤凰公司考虑的过于保守。 UEFI 标准接口开放统一和开源的特性让它具有天然的可控性，不会隐藏不可告人的秘密，十分符合国家的战略目标。这种改变实际上是颠覆性的，谁能够在这种时刻抓住机会，谁就可以掀起新的滔天巨浪。与凤凰公司的抗拒不同，原本在传统 BIOS 领域就有不少深耕的安迈科技公司大胆地拥抱了 UEFI， 在其开源内核的基础上加入了自己独特的功能，并推出了备受欢迎的 Aptio， 更配备了一个集成开发环境 IDE。 在英特尔的大力支持下，安迈利用 UEFI 的先进技术势头迅猛，在市场上占据了领先地位。相比之下，原本位于顶端的凤凰公司已然风光不再，现在基本已经退缩到只服务于某个品牌商的地位，而安迈公司却占据了台式机、笔记本甚至是服务器 BIOS 市场的统治地位，成为新的业界领导者，在全球雇佣了超过1000名工程师。1998年，中国台湾的后起之秀细微股份有限公司虽然入局较晚，但因其一开始就上手 UEFI， 并主攻了部分细分市场，乘着个人计算机发展的东风，慢慢也有了一定的立足之地，成为全球第3家 BIOS 供应商。于是安迈就和细微开始长江后浪推前浪，而不思改变的凤凰只能眼睁睁看着狂澜既倒，大厦将倾。2006年，南京百奥软件股份有限公司成立，在经历了激烈竞争后一举夺魁，在2008年夺得了英特尔的 BIOS 国内独家技术授权，除开源内核外还可以获取其他闭源的芯片初始化代码，从而跻身全球第4家独立 BIOS 供应商。现如今在计算机系统中， BIOS 已经不再储存在 CMOS 芯片里，而是储存在主板上一颗小型的一方 P ROM 快闪式闪存芯片中，这使得用户可以轻松更新 BIOS 固件，以添加新功能或者修复错误。尽管传统的 BIOS 正在逐渐褪去，但是为了兼容老的硬件， CSM 等兼容支持模块仍然为不支持 UEFI 的操作系统提供了传统 BIOS 的启动选项。此外，调节 BIOS 的参数也成为区分计算机爱好者的标准。在计算机科技的浪潮中，每个技术的发展并不孤立，它们背后有着时代的洪流在推动。BIOS 的演进就是这样一个充满创新与智慧的故事。从最初的硬件初始化到如今的 UEFI， 它们共同构筑了计算机系统启动的神奇过程。在40多年来， BIOS 领域坐管龙头的位置几易其手，从 IBM 到凤凰，再到安迈、细微和百奥，只有跟随变革甚至引领变革，才能立于不败之地。传统 BIOS 的寿命持续了20年的岁月，现如今 UEFI 也经过了20年，也许下一个重大变革正在默默酝酿当中，我们等待着一个新的技术巨浪涌现。作为计算机启动过程中的引路者， BIOS 的精髓永远留存于计算机科技的发展史册中，它承载着对电子与数字世界的精妙转换，成为了计算机系统不可或缺的一部分。在未来的科技征程中，我们期待着更多的创新和发展，更加优雅而智慧的解决方案将引领着我们走向全新的未来。让我们怀着敬畏之心迎接科技带来的变革，去共同探索未知的边界。